比基尼美女贺新春，多位身材健美的运动正妹一身劲装一字排开，完美的肌肉曲线展露无遗，顿时成为镁光灯焦点。他们手拿春联和澎湖景点照片，不但散发春天的温暖与热情，也让人好想前往澎湖享受阳光、沙滩、比基尼的美好世界啊！2015澎湖亚洲铁人三项挑战赛暨全国铁人锦标赛即将于4月中旬登场，国内铁人名将魏正展也特别现身与跑友分享应战秘诀。其实补给对一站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，那因为长距离嘛，体力的分配也是一个诀窍。针对这一次的比赛呢，有特别就是做了一些有氧耐力的训练，那就希望可以有一些好成绩。这是中华民国铁人三项运动协会首次举办符合国际113公里规格的赛事，之所以选在美丽的澎湖湾，除了场地宽敞安全，更希望国内外选手借此机会饱览菊岛风光。澎湖它是全世界最美丽的海湾，那我们规划的路线就是尽量的贴近海岸。那这一次我们又希望借着这个113公里的长距的比赛，那我们这次把它拉长到西屿，要一直延伸到西太古堡的部分。这附近，让所有的选手都能够完完全全的体会澎湖本岛的这个天然的美景。铁人三项比赛即将在4月18号盛大登场，即日起开放报名，欢迎各位铁人好手踊跃参加，享受独特的澎湖三铁体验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